首先我们建一个正方形的图层，然后把照片导入进去，然后拖到跟图层一样的大小，在照片上面建一个新的图层，然后降低照片的透明度。这个地方可以调笔刷大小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描图了。告诉你我的愿望，也给你千言万语都说不尽的目光。这世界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，孤城里长桥上，人如海车成行，你笑得像光芒，蓦然把我照亮。夏未央，林荫路单车响，原来所谓爱情是这模样。就承认一笑倾城一见自难忘，说什么接下来我们把照片放到一边，然后可以吸取照片上的颜色上色，颜色深浅可以自己调一下。一定要配合所有线，不然就会像我这样。笑与泪都分享，管情节多跌宕，我们不散场。画帽子，我们可以找一个毛衣笔刷，试一试看哪个笔刷合适。这个不错。我们涂上去就可以了，颜色浅可以再加深一点，然后我们用橡皮擦把多余的擦掉。古城里长桥上，我们再建一个新的图层，人如海车成行，找一个比衣服颜色深一点的画阴影，把我照亮，风轻扬，夏未央，林荫路单车响，原来所谓爱情是这模样。就承认一笑倾城一见自难忘，说什么情深似海我却不敢当，最浪漫不过与你并肩看夕阳，我心之所向，想和你游四方，赏晴雨的风光，想和你铺纸笔写余生的篇章，笑与泪都分享，管情节多跌宕，我们不散场。给眼睛加上高光，可以再加一个睫毛，新建一个图层，加上腮红，然后我们高斯模糊一下。帽子上的标签随便写几个英文字母吧，哈哈哈。最后我们再加一个背景就完成了，把背景放大，然后拖到所画的图层下面，然后导出就完成了。